在越南，我们家这里举办婚礼呢，不是去上饭店的，是去找村里面的人来帮忙做菜、做饭、刷碗、端饭的。今天是初七了，我不是初十举办婚礼吗？所以今天又杀了一头猪，提前叫人家帮忙的来吃一顿饭。看这些砍了很多竹子的，要在这里搭了一个棚子。今天过两天到我的喜酒呢，还要在下面那田里面下面那个搭棚子，因为办50桌嘛，所以家里这里是不够的。看我弟弟去拉竹子来了，这个路啊不好拉。啊，那是我老公跟妈妈。看好多小朋友在这里玩，我天天在求不要下雨。啊，看这就弄好了，我爸爸他们都在忙，怕下雨呢，把这个弄上，要不然到时候下雨了很麻烦呢。我们这里呢又很愿意下雨，这就好了，下午就杀猪了，开始。拜托！看这猪都在这等着吃呢，他妈妈在弄食喂。这几只小猪也在这等着吃呢，他们的妈妈去世了。看我们也很忙，我们也帮忙弄菜，然后这些叔叔们男人的话就弄猪，我们就弄一些蔬菜什么的帮忙弄饭，这是弄成。这在剁肉，这也是在弄成，倒那粑粑呢，哎呦。就回来，回来说别还吃东了。别吃小米疙滴滴的了，大多了。嗯。想吃小米滴的。要把我放在抖音上了，还学喝呢。就是要把你放在抖音上了。抖音上，去倒啊！你倒没有赢了吗？看这些大摩托车，哎呦！啊，在这里挖呢。这里呢是蒸着米饭的，要用这个灶蒸。这边呢是煮的那个大骨头的，煮了一大锅，应该有5、6桌人来的。我老公在这里灌酒，看看，看都看不着。就说就行了。哎，这坛子里面是酒的，老公上这灌酒来的。自己家酿的酒喝是吧？有喝的吗？自己家酿的。这是猪大肠。这个是肥肠哎。那师傅说是肥肠。给你煎了包啊！在昨天在卖，给你加了两包。咋的呀？我爱你。像个串门个奖金外还能在哪里吗？哇，这个小朋友很棒的，自己吃饭，看，还会用筷子了。
老乡，我给你。这样吃完饭了这里，然后就这么坐在这里聊聊天，都很好的。叔叔他们都在外面，上外面看看，啊，在这里玩。然后在这里收的收碗，喝的喝酒，玩的玩，看划拳呢，这里还。好，两个好，两个好，两个好呀。